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给央视生前演技最好的演员排名，成毅第3，第1实至名归。未曾料想到那积压了长达5年之久的生前，仅仅开播短短2晚，就强势地碾压了那高开高走的小巷人家。这般实力，如此这般的观众缘，这般强大的号召力，着实极为出色呀！踏入剧情之后，更是被那极具男性魅力，仿若好兄长般的云红旗那潇洒踹凳子的动作，以及给予云红身充满安全感且气场十足的状态，深深地吸引住了目光。云家决然绝非易于招惹之辈，以此来评价云红旗那凌厉且护短的姿态，极为精准适宜。就在小编认为云红旗言辞确凿地说出了诸多质疑且严厉的话语之后，原本以为文叶明会将他们给放了，未曾料想最终云红参和云红旗竟然还是被文叶明给带走了，着实是主打了一个令人意想不到，哈哈。接着我们伴随剧情一同去瞧瞧，致使生前热度长久处于高位不曾下降的原因，究竟是剧情精彩呢，还是演员的演技卓越呢？对啊，确实如此，影所饰演的文叶明被置于第5名的位置，算得上是较为普通平常的存在吧，新颖度有所不足。毕竟小编观看了颖儿的演技后，留存于心中的唯有那滴溜溜转动的大眼睛珠子，以及头发上满是灰尘且毫无偶像包袱的印象。犹如云红参陡然出现在八哥交接的地方之后，文叶明担心他会扰乱原本的计划，径直在窗口处大声呼喊抓住他。过度用力的表演方式，致使整个面容都发生了变化，呈现出极为怪异且丑陋的模样。需要予以说明的是，文叶明从2楼跳下的那个动作，着实还算不错，能够看到影那流畅自如的身形，富有韵律感的动作，就能够称得上是一位合格的行动处长。不得不说，倘若颖儿的脸部呈现出色的状态，那么她所展现出来的那种说一不二、极具领导风范的气场，依旧能够让人得以接受。毕竟呀，颖那大大的眼睛，着实让人觉得不太自然，容易让人出戏呢。在古装剧中饰演众多仙风道骨道长的何中华，到了谍战剧中后，就转变身份成为了表面上是国民党的杨子明。倘若说你们看着何中华那一脸庄重严肃、尽显正派模样的面庞，是否会立刻辨认出他是地下党的成员呢？何中华具备优良的可塑造性，并不会出现串戏的状况。就如同云红旗寻找到杨子明，并向其询问云木之究竟是否出事之时，他额头上那3道呈现出抬头纹的模样，且带有卖萌意味的嘴角，却将原本严肃凝重的氛围给扭转了过来。尽管存在些许不太合群的状况，却能够让人看得顺眼。当杨子明将云红旗妥善安置妥当之后，立刻吩咐下属拿着云红参的照片，去核实其究竟有没有回到长沙这一情节。作为长辈的杨子明，他脸上的神情全然展现出极为浓郁的担忧，但2手插兜的姿态，却又将那种临危不惧、稳如泰山般的领导气场稳稳地把控住了。是的，极具影响力的成毅，他所扮演的云红参被置于第3名的位置。首先要予以说明的是，并非是在抨击成毅的演技，而是依据事实来进行阐述。他的演技是能够过得去的，但确实也存在着需要加以提升的地方。你们是否觉得那眼神犀利、浑身散发着狠劲的韩成宇，由他来饰演云红参，会不会更具吸引力呢？当云木之在云红参眼前消逝之际，他那充血变红的眼眶、扭曲变形的五官以及放声痛哭的模样，极其逼真。的确不愧是凭借着破碎且饱含真情实感的哭戏来提升知名度的成毅，
简直能够在瞬间将其把控拿捏得极为精准恰当，乃至云鸿深的内心满是自责。他以干脆利落且极具狠劲的做法，将巴掌扇到脸上，可以看出他的偶像包袱已然被抛开，显得极为真切。与此同时，还能够看到程毅脸上的肉在微微的颤动着，想必是挺疼的。此外，云鸿深将父亲去世的消息告知云鸿奇之后，瞧见哥哥满脸充满自责的神情，云鸿深那已然破碎不堪的眼神便显现了出来。毫不夸张地讲，处于悲伤情绪当中的程毅，就连眼球上的血丝都清晰可见，着实极为真实。令人深感惋惜的是，程毅的演技在缺失了哭戏之后，就显得颇为力有未逮了，还得暂且抛开那不太自然且难以舒展的嘴巴。明明是孙子呈现出身体健康的情形给奶奶看，可在程毅那极为夸张做作的演技之下，就好似一个傻乎乎的愣头青，着实让人觉得不太舒坦，不太能够予以接受。需要说明的是，程毅的打戏其实相当不错，姿势很流畅，身姿很潇洒。作为黄金配角且具备巨抛脸特质的王劲松，出演了那个极具血肉、堪称扛鼎角色的云木之。令人颇为惋惜的是，他的戏份仅只有2集半便已经退场了。尽管戏份并非很多，留存下来的皆是如精华般的精湛演技，完全能够让程毅好好的去进行一番学习。恰似云木之瞧见云鸿深那桀骜不驯的模样之时，连连摇头的神情，将拿你没办法这般犹如爸爸般宠溺的神态给完美演绎出来了。不得不说，5年前的王劲松，他的颜值着实处于在线的状态呢。另外，云木之需要完成任务，在他担忧云鸿深陷入危险的时候，极为郑重地让云鸿深去查看他的秘密，那副模样简直是一本正经的。未曾料想到，竟然是云木之用来迷惑儿子的计谋，那严肃的面庞，着实一点都未能看出丝毫端倪。令人惋惜的是，云木之即便千般戒备，万般防范，终究还是未能抵挡住那爱惹祸的云鸿深。就在他匆忙赶去营救云鸿深的途中，被日本人用枪给残忍杀害了。当下可以瞧见王劲松自然向后仰的身形，还有程毅那惊讶的张开的嘴巴，二者相互配合，可谓是相辅相成呀。没错，你的确未曾看错，张天阳所演绎的云鸿奇的确处于第1名的位置。仿若云鸿奇初次见到米兰之际，那直盯着的眼神，满脸呈现出的痴傻模样，将一见钟情淋漓尽致地展现出来。当云鸿奇得知国民党正在找寻云家的一名年轻小伙之时，张天阳那充满愤怒的眼神以及紧咬牙关的神情，足以彰显有重大事情发生，紧张的氛围已然被拉至满格。伴随着云鸿奇拨通电话至上海，得知云木之父亲已然离世后，张天阳那迷茫的眼神、煞白的面庞、紧紧绷着的手指头以及不停颤抖的身躯，显得极为真切，压根无需去观看台词的讲解，就能够体悟到不可置信、天塌了这一核心要义。就在云鸿深从上海返回长沙之后，云鸿奇那双眼布满血丝的眼睛询问弟弟道：“爸爸真的出事了吗？”明明在张天阳的眼里，唯有泪水在闪烁着，可他那一颗忐忑不安，几乎要从嗓子眼蹦出来的心，简直都快要从屏幕里溢出来了。伴随云鸿深说出爸爸去世了，骨灰存放在鹿山寺这样的话语后，身为大哥的云鸿奇，泪水与悲伤已然彻底无法再被抑制。能够瞧见云鸿奇那闪烁不定、不停摇晃的状态以及难以置信的情绪，仿若亲身经历一般的演技，着实极为逼真。当处于悲伤之中，身形微微颤抖且情绪已然崩溃的云鸿奇，察觉到弟弟云鸿深深陷入自责之中后，他立刻佯装出坚强的模样，在搂住云鸿深的那一瞬间，着实令人极为动容。
张天阳在整个过程里无需运用一句台词，仅仅凭借着松弛的动作以及蕴含着的深厚情感，就极为成功的将长子大哥这一人物形象稳稳地把控住了。甚至，身为长子的云红旗未能在送云木之之时，于列祖列宗面前以声嘶力竭之态训斥自己、磕头认错的场景，直接将传统中儿子那满满的孝心紧紧地把握住了，既自然又充满激情。随着身前剧情的持续更新，我们得以亲眼目睹演员们演技的杰出之处，既有着极具感染力的呈现，也不乏耍酷装帅的演绎。